內地網上在月初開始流傳一些片段，入面的主角都是一些被虐待的貓，他們很多都顯得很驚人，部分被鞭打、被電擊、被綁住然後剖腹，甚至活生生被火燒。經過調查，這些虐貓片段都是由一個 QQ 帳號出售，他聲稱部分片段是自己拍的，剩下的就是其他人賣給他再轉手。今個月初有人找到他，是山東理工大學的一個大四學生范元慶，說他在兩個月之內殺了校內80多隻流浪貓，校方調查之後確認兇手是他，月中要求他退學。而范元慶亦在網上公開認錯道歉，不過有知情人士說他並沒有改過。我就是他現在還能不能有辦法就是繼續與社會人這樣一個性質活著，他本人呢是已經就感覺已經放棄自己了，然後現在已經就是打算繼續在這條路上走下去了。有義工更加放蛇，發現范元慶只是其中一個賣家，背後已經形成一條黑色產業鏈，利用微信和 QQ 群做生意。还有好几个群，什么动物保护者，什么爱猫协会、爱鼠协会，然后什么高考冲刺，当时在群里有300多个人左右，他好像是一个团队吧，跟他一个团队的那些人也在 QQ 群里发，有的人是给他们发那些原创虐猫的，然后才能进。被虐待的猫猫狗狗主要都是靠领养或者在条街道捉回去，片段的售价由10元到几百元不等，可以私人订制，指定猫狗的品种、大小和施虐方式。我个人认为他们并不是为了赚钱，他们好像对这玩意儿有瘾，有一个虐猫团体，然后还有一个虐狗团体，然后虐猫团体和虐狗团体他们两个好像是互相就交流一个，有一个人经常发视频，他说他最想虐的其实是婴儿。有律师就说，目前虐待流浪猫狗在内地并不算触犯刑事法，所以这些行为一直都禁之不绝。